四下无人的荒野，其实暗藏数不胜数的宝石，男人只需要随手一挖，就能获得常人无法想象的财富。袁连哥像往常一样来山中寻宝，没想到开局就接连发现了2大块宝石。换了个方向后，小铁锥继续慢慢敲击覆盖在宝石上面的土壤，看着宝石体积还真小不了呀。这一块宝石那不就给袁连哥赚大发了？小铁锥沿着宝石周围的缝隙还在慢慢行动。袁连哥转头又看上了旁边这块红色宝石，浓郁的红色仿佛就是熟透西瓜瓤，色泽明艳而夺目，光线穿透宝石内部的纹理清晰可见，再加上底下那块琥珀一样的黄色宝石，这3块宝石在画面中还真是组成了红绿灯一样的色彩啊！看来这块西瓜红宝石还是比较好拿捏的。袁连哥率先对它进行挖掘，一个用力下去铲除掉了一块土壤，宝石底下还藏着宝石啊！在与黄色宝石的交界处，小铁锥顺利的把西瓜红宝石撬动出来，光线穿透宝石内部，并非是单一的红色，而是在不同角度都有着微妙的变化。宝石的表面极为光滑，如同镜面，灯光洒落在上面，反射出璀璨的光芒。这块即将要和周围突然融为一体的焦糖色宝石，没想到在灯光下散发着温暖醇厚的色调，色调的自然过度细腻且富有层次感，简直就像一颗熟透了的柿子。袁连哥已经等不及要拿下了。这块宝石埋藏的并不深，小铁锥在宝石顶部微微晃动，再加上清水的助力，圆润的宝石就已经手到拈来。袁连哥耐心地清理着自己得到的宝石，这心情简直爽翻天了。